人，随丞相是纯元驾到。看到嘉实多联手万和天仪共创的短片《灵魂修理战》后，不得不感慨：万和，你终于想起来拍新片了。当年的万没想到，用快节奏、强反转的短小精悍剧情，把短平快的叙事玩到极致，妥妥短剧行业开山鼻祖。如今熟悉的班底出手，开启短片栏也是夯中夯级别。短片《灵魂修理战》里面的角色个个鲜活立体，外冷内热、嘴硬心软的张力，清醒独立、丰盈自洽的王佳，殷勤搞笑的体验官小鱼，冷面靠谱的技术官小达，每个角色都各有亮点，故事感直接拉满，剧情也是脑洞大开，用灵魂穿越的奇幻设定和爆爽人生体验的重生副本，串联起反转的真相。我刚来这儿的时候，听说你变成了孤魂野鬼，所以我把我那3桶油都给了你。奇思妙想的设定里藏着戳人的情感。那我们走吧。去哪？去投胎啊！既有短片的利落感，又有电影的深度与质感。从短剧到短片，万没想到哥几个再聚在一起，还是熟悉的感觉。果然鼻祖一出手，就只有